欧拉终于想通了。今天我们的探店就来看一下2025款的欧拉好猫。Hey there, you with the smile so bright makes even Monday morning feel just right. You walk into the room, a little bit of sun, suddenly my day has happily begun. 先说变化。首先是前脸，因为以前欧拉它的定位是偏女性，外观设计偏复古，不过现在它的定位完全变了，它是偏向于城市用车。再一个，它的所有设计都用经典元素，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复古的东西往往是小众的，但是经典的是大多数人喜欢的。那像这台车，它前脸的变化最明显的就是它的前包围的造型变化了，就是目前大部分新能源车最新的设计它都会用类似这种前包围底部有这个进气口，两侧有这样的通风口，就这种设计会越来越多。也就是说，经典的东西到最后大家都是类似的。尾部其实变化也不大，注意这3个字母 GWM， 它新款车型都会把尾标换成这3个字母。我觉得就是说，它以后要出口的话就统一了，就不用再说各种哈佛呀、欧拉呀挂一堆标，到时候还得挨着再去改。这个就是跑到街上大家都知道这是长城的车。那下面我们再到车内去看一下，车内的变化比外观更大。一坐到车内，我首先是觉得欧拉好猫它的这个配色特别鲜活亮丽啊，它一般内饰的配色跟这个车漆是呼应的，这台车相对来说还是比较撞色，它是用了一个棕色和米色混搭的，所以就是看起来这个层次感还是有的，而且就是特别显那个豪华感。就这个外观的粉珊瑚加上这套棕米的配色，我觉得就是多数人都会选择这样的配色，因为就是看着很舒服很放松。那内饰的变化，首先是它的方向盘换成了全新样式的，是双幅式的，而且就是你看这种造型看着圆圆糯糯的，所以这个握感还是不错的。再一个，它是用的怀档，然后呢就是2块屏幕，因为这台车是高配的，怎么区分高低配？数一下喇叭数，1、2、3、4，后面还有2个6个，它就是顶配啊。因为欧拉好猫就3款车型，那它的高低配置区分其实像屏幕这块低配的它是小的液晶屏加小的中控屏，那像中配和高配就变成10.25英寸的悬浮式的液晶仪表，加上14.6英寸悬浮式的中控屏。就是现在越来越多的新车都会把液晶仪表和中控屏换成这种组合，从日常使用来说体验最好的。为什么呢？就像以前你比如说老款的欧拉好猫，它用的是一个双联屏的，但是当你看屏幕的时候，不管是导航还是你刷剧的时候，其实那个屏幕尺寸不小，但是因为细长条，它的可视面积比较小。那像这样的比例的话，更接近一个 iPad， 看着视觉感更好。那它的车机系统也升级成了长城最新的 Coffee OS 3，这个跟蓝山上的那套车机系统是一样的，它是卡片式的。那它下面这些菜单其实是可以自定义的，比如说我往左使劲一滑，它出来一个编辑，可以设定各种卡片，就是你把常用的，不管是车控或者说一些视频软件，你都可以 DIY 到这里，所以就是说你用的时候就特别方便。那另外一点就是它车机菜单现在也就是这种左侧是1级，然后里面就是各级菜单。车机发展到现在这套我觉得目前是大家最顺手的，基本上没有上手难度。另外一点，它这台车的手车互联，华为还有欧卡 CarLink 基本上就是安卓手机都支持。再一个就是这台车是顶配的，它还有 L2 级的驾驶辅助系统。那下面我们再往中控屏下面看，它的这个空调出风口是这样贯穿式的造型设计，而且有一圈这种镀铬的装饰，就看着是蛮精致的。然后下面就这些按钮的操作有点像飞机的那感觉似的，其实拨起来还很有质感的。它还是保留了那些经典的元素，就是我觉得保留还挺好的，不要都改掉，都改掉欧拉那个经典元素就会缺失很多。那下面 USB Type-C 接口都有，2个杯架，这还有个手机无线充电，还是带通风口的。再一个就是再看一下它这个座椅的面料，我首先坐上来就觉得这座椅很厚实，尤其坐垫你摁的时候发现确实很软，靠背也很厚实。对于男性开这台车来说，你胖一点的话，坐这台车它这个座椅我觉得宽度也是没有问题的。我现在都1.8米的身高，160的体重，我觉得两边还是有余量的，所以大家不用觉得这台车小，然后它座椅就很窄，其实是完全够用的。我们从中控屏就能看到，它的前排2张座椅都是支持加热通风的。那下面我们到后排去看一下，后排布置的还是挺可爱的。我觉得很多女生要是坐到这台车里看到这些玩偶的话，瞬间就勾起她的少女心，她一定会喜欢这台车。看一下后排这个空间，对这台车来说，它的尺寸和轴距不算大，但是这个后排空间大家可以看看，包括头顶，以我1.8米的身高，我的腿我也觉得不短，那这个后排空间我觉得挺宽敞的。它中间你看这里也比较柔软，坐3个人我觉得也没问题。它的后排空间我觉得是完全没有问题，而且它还有一个全景天窗是可开启的。那2025款的欧拉好猫它其实是推出了3款配置啊，售价是8.38到10.38万元，一款比一款贵1万块钱。那你要置换的话，它
是有4000的置换补贴，那置换之后的价格7.98万起。我们跟老款比，我说为什么欧拉想开了，就是因为它现在的价格跟老款比，真的一下就打到了比较低的价格。至少我觉得这个价位，如果你是女生的话，看到这台车肯定会动心，是吧？那你说它的定位变了之后，男生可不可以选这台车呢？如果你要觉得好猫还有点太女性化，那还有更酷的好猫 GT 版本可以选。你看它前包尾有类似这样的仿碳纤维的设计啊，很运动。再者它尾部还有车顶的尾翼啊，它是有点类似跨界的好猫的感觉啊。所以就是说这台车看上去，我觉得男的开也没啥问题。如果你要满足你媳妇儿的喜好，还得你自己开的话，那其实这台好猫 GT 也是不错的选择。你举例甲壳虫，包括 Mini Cooper， 其实是很多男的在开的，这也没什么大惊小怪的。对于好猫来说，它的覆盖人群更广，它的销量就会更好。那事实上，它这次改款应该是成功的。为什么呢？线下店端你想要提车，其实还是要等的，订单还是实际上是不错的。这3个配置怎么选呢？其实你要考虑的话，我其实就推荐中配，其次顶配。为什么入门版的你反倒不推荐呢？一方面就是因为它的电机功率低，但是它的能耗高。但是中配它的电机不仅功率高，能耗只要12个，同样45.9度的电池，这台车可以跑到430公里，入门版的只能跑到401公里。那买新不买旧，就本着这个原则，我觉得厂家也会主卖车型，就是中间配置这款9.38万元的好猫，置换完之后也就8万多块钱，性价比还是挺高的。至少说你在同价位7、8万你能买到的这样的纯电车型，没有一个好看的造型，是不是？而且很多都是烂大街的，你至少看了不是很喜欢，只是说奔着我就代步而已。但是对于这台欧拉好猫来说，很多人是喜欢它的外观和内饰。那现在配置该给的也都给了，那以它的这个性价比来说，我觉得是值得来去考虑的。那大家对于这台欧拉好猫还有什么问题呢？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们来一起聊聊。